有个粉丝来微微档口面交，现在是2点半，第一次那么早到档口。画个眉毛吧，毕竟要见人嘛。这样子很年轻的粉丝看着我比较有精神信心。面交的客户微微都可以赠送国家3西验证的 PD 快充给你们的。咱们几千块钱的手机都买了，不要去买那些9块9的充电器了哈，一定要买那种国家3西验证的 PD 快充，这种对咱们的手机才不会有伤害。客户拿的呢是一台13互动 Nex 5锁256金色的，随机拿了2个壳给他。Hello， 是你吗？不好意思，久等了。哇，你女朋友真漂亮，你真黑，她真白。会白配吗？你女朋友跟你相差多少岁啊？猜不出来，也有可能是你上一辈先老了。对。看来你对女朋友好，所以女朋友那么嫩。哦，你买给她的对吧？我已经有手机弄了。真白呀、你看你们白的人戴银色都漂亮。下次带一支你们那边的水给我喝一下，让我也变白一点。你都挑好了对吧？你都是挑过了对吧？对，然后2个手机壳，我以为是你用，我还挑了一个能轻一点点的，然后这是充电器。你放心，咱们家都是做原机的，你拿到手可以直接去苹果直营店检测。你有病！现在天天吃这个蛮多的。是啊，而且特别是我们这种做原机的，这个利润说实话比较低。还差多少啊？43、445、43，好吧388对吧？对。你是怎么突然想买手机的吗？哪里看到我的？我就抖音那里，因为有时候会刷到你啊。这样子，拜拜。到我实体那边啊，到时候。OK，短短10分钟不到，面交完一步。给微微点个关注吧。